Grand Lake 其实还挺大的，我们反正这几天也没什么事儿，就在这里晃晃悠悠的度过了三天。在林中走一走，看看花，看看鸟，看看自然中心的一些科普教育。时间过得也还是非常快的，突然一下子不上班了，真是有点稀里糊涂不知今夕是何年的感觉。这湖的大坝两侧风景完全不同，有水的一侧人们可以在上面自由地行船，而没有开闸放水的另一侧地貌则完全不一样。说起来这里是乡下的乡下，但是似乎人们也能在这里找到他们自己的乐趣和挑战。这辆车翻了，翻了一辆车，这些人来挑战的。哇哦，哇哦，哇，成功了，哇最近闲得没事儿就追剧，无意当中刷到了一部电视剧《Tulsa 之王》，是史泰龙出演的电视剧。他75岁高龄呢，演的是黑帮老大，很好看的一部电视剧。本来那个原来这个城市我们是经常来的，这部电视剧勾起了我对 Tulsa 的兴趣，所以尽管是很熟悉的一个城市，还是在返程的时候顺便就在这儿看了一下。因为以前都不来当趟的，就是在他爸爸家里头过节，每年在这里过圣诞和感恩节。他爸如今已经去世了。说起来 Tulsa 是 Oklahoma 的第二大城市，人口不足40万，但是它曾经也是非常有名的世界石油之都，因为石油是 Oklahoma 的支柱产业嘛。这里盛产石油，曾经有很多非常有名的石油大亨住在这里，地上砖都破了也没人照看。但是如今的 Tulsa downtown 看上去有些破破烂烂，凡是有河的地方我都非常的喜欢在河边去走一走，所以这次也一样，我想到阿肯色河边走一走看一看。这个叫做 Guthrie Place 的河滨公园非常适合带小孩来玩。在这里看看盛开的鲜花，看看河边的垂柳，在阳光下静静地享受微风拂面的感觉。所以即便是我们这把年纪了，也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美好的去处。
本周末我们即将启程前往阿拉斯加，开启第一次边旅游边打工的生活，就让我们在美丽纯净的阿拉斯加再见吧。